何老师今天说徐志远老师，感觉他是来这儿自己录了另外一个节目。徐志远老师就他一直就自己在这儿。他是咱们的彩灯。他跟彩灯走的一个路线，一个人坐着。胡老爷子，何老爷子。而且你还别不说话，你不说话他就醒了，他就得听着声才行。因为一般老年人都是这样，就有声音，电视开着才能睡得着。关键是爬行。哎，这是咱的照片吗？70张照片，拿来看一眼。咱们3个拿这个打牌呗。哎，这样摸啊。哇，以前人这么可爱啊！我这手牌可以啊！哇塞，我这张牌厉害啊！我感觉这个牌是个混子。5张吗？5张。干瞪眼，干瞪眼，咱们必须这样啊，必须得找着这其中一个人，就是比如我这张照片里有一个人跟你那有人咱得说出有一个联络。咱们这个不算啊，就必须是嘉宾，好吧？好，我先出一张，你的牌必须要跟这3个人中的一个最少有联系，你就能出。那我来一个这个吧，博哥、迅哥、于和伟老师、贝贝姐、妮妮姐。啊，跟这仨有啥关系啊？都上过一个节目。你这个说法太牵强，行，也可以。那到你了。这个贺哥啊，跟对吧？贺哥和他们有啥关系啊？和贺哥跟妮妮姐拍过那个《匆匆那年》。啊，行，可以算啊。